当前台海形势复杂严峻，民进党当局顽固坚持台独分裂立场，大肆宣扬台独分裂谬论，妄图以外谋独、以武谋独，严重违背岛内主流民意，严重破坏台海和平稳定，严重危害国家主权、安全、发展利益。对于涉独言行恶劣、谋独活动猖獗的顽固分子，我们绝不容忍，绝不姑息，绝不听之任之，必须反制，必须惩戒。为严厉打击台独顽固分子分裂国家、煽动分裂国家犯罪行为，5月26日，最高人民法院、最高人民检察院、公安部、国家安全部、司法部联合制定、印发了《关于依法惩治台独顽固分子分裂国家、煽动分裂国家犯罪的意见》，于今天发布施行。